啥时候结婚？今年，今年必须结，今年必须的。我要跟小梅一个，大大的，大大的，一个。汪小菲宣布再婚，娶台湾网红 Dice 给祝福，一定要白头到老。你知道我们家小梅啊，那真人比那个你们头发那小孩好看太多了。那还是那他的人就是一个好看俩字儿，没别的。汪小菲与戴斯离婚后，身边女伴欢不停。今年出任了与台湾混山东网红 Mandy 恋爱 ING。周日三日，汪董开直播与网友闲聊，被关心其感情近况。啥时候结婚？今年，今年必须结，今年必须的。他对我那么好，人那么好，那肯定会结婚的，那我美美的。求婚是吧？求婚那天给你看。我要跟小梅一个，大大的，大大的一个。我认小梅之前，我单的好久了。笑什么？我就单的好久了。我现在贼内疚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去回馈马小梅。年纪轻轻的，能跟着我，真的当妈多不容易。人美心善，那必须的，你形容她的不为过。汪小菲直播中左一句右一句夸小梅，网友都快被闪瞎了。今天就要有机会跟小菲，汪小菲吃饭。哎，还有咱们的您的儿媳妇儿。哎呀，我的儿媳妇儿小梅太凶了，不好意思了。是说这位台妹的小飞怎么认识 Mandy 的呢？据媒体报道，两人去年九十月在一场聚会中认识，而前线媒人是小正业前夫李静良。小梅啊，还是医美界知名的美容顾问呢。而汪小菲前妻 Dice 得知消息以后，也大方献上祝福，衷心祝福小飞，祝福这次婚姻一定要白头到老，早生贵子，为他开心。